明仔載就是5日節連假的上尾天，高公局預告國道5號可能是對早起就北的車道會真濟，國道1號甲3號會較塞車。也若是天氣方面，到拜三之前，全台灣攏是一份好天。不過拜4、拜5，風颱美克拉上倚近台灣，天氣就較無穩定，無排除發布海上警報。5日節連假第2日，各地是出日頭的好天氣。中央氣象署表示，一直到後禮拜3之前，各地多數是高溫小熱。屏東德電高中上關溫37.1度，新北雙溪甲台南橋鎮也攏有36.8度的高溫。也不過，這款的天氣形態會在後禮拜出現變化，因為20透早2點外，熱帶性低氣壓已經正式形成。今年第7號風颱米克拉。太平洋高壓比較偏強，它可能比較偏西一些才北轉；比較偏弱的話，它可能北轉的速度或者是方向也會比較明顯，就會比較遠離台灣。所以關鍵來說是整體太平洋高壓的強弱。氣象署表示，後禮拜4、拜5的是米克拉風颱上倚近台灣的時陣，甲影響台灣的關鍵指標無排除發布海上警報。也不過因為各個無雨無雪差別大，有望愛閣觀察。因為5日節連假攏是好天氣，真儕民眾攏出去佚佗，佇國道部分的落風。高公局預告，20國道交通量規日109百萬車公里，連假最後一日預告規日108百萬車公里。禮拜2國道落風，各個早起就出現北向的車陣。有個宜蘭到卑南較會塞車，國義西里到埔鹽系統，南屯到后里，以及國山、德山到中興、大山到香山，為下晝開始，也攏會有北返的車陣。明天主要會以北向下午的車潮為主，所以建議要使用國道的話呢，可以多利用上午的時段出發。如果要走國5，可以建議在早上9點以前就出發上國道。高公局提醒，連假最後一日以北返的車陣較濟，建議用路人早起就出發，也是改行替代道路，避免塞佇車陣中。記者綜合報道。